哟，大家好，我莫啊。上次带迪奥娜的申鹤三兵队播放量挺高的，这次我又弄了一个另外的三兵配对，把主要的输出换成了甘雨和莱伊拉。甘雨的武器换成绝弦，带4绝缘提升 Q 的伤害和提高充能，莱伊拉则带黎明神剑堆双爆。有点可惜啊，我的莱伊拉只有1命，如果能满命的话，我觉得这套队伍在对群方面太强了，主打一个抠掉普攻和重击剑。不过这个队伍的劣势也是在于对单输出很低。那让我们来看看阵容吧。万叶90级904的精通，70级的西弗斯，4封套2命，天赋189，申鹤81级3130的攻击，带的西风枪，2追忆2决斗，0命，天赋187，甘雨52 163的双爆，217的充能，武器带的是绝弦，除了绝弦之外，蒙云之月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圣遗物带的是4绝缘，2命，这个阵容里面2命和0命没有区别啊。天赋137，莱伊拉80级未突破，29000的生命，45 144的双爆，带的黎明神剑撑面板，圣遗物是4000言，如果满命的话，也可以尝试带4绝缘或者2000言加2宗室，3大件就选生命、冰伤、爆伤。我因为只有1命啊，所以选择了4000言给队友加攻击。3大件我选的是生命、冰伤、生命，1命，天赋177。好了，那让我们开始吧。开局申鹤 EQ 节省冲刺的体力，切万叶长玉巨怪 Q 染冰增伤。甘雨 QE 再开始输出，切莱伊拉 QE。这次深渊下半的环境特别适合这期的队伍。第二波来到场地边缘，甘雨记得挂冰，E 一下充能接 Q。我甘雨带的是充能杀，所以能做到无缝循环。万叶长翼巨怪，看到海乱鬼抬手了，这时候不用急着下来，可以依靠空中的优势躲过这次攻击再下落。这一波要记住关注2只海乱鬼的血量，随时切甘雨蓄力来给他们修血。整个队伍的循环都很快啊，并且有着3兵互冲的优势，所以不用节省 Q， 好了就放，不要浪费每一秒的伤害。这个队伍除了对单之外，另一个劣势就是没有治疗的位置。再碰到圣骸兽这种输出特别高的情况下，如果莱伊拉的盾破了被打一下，那基本这一局的话，黎明神剑的 buff 就吃不到了。第一间用时差不多是1分52秒，第二间开局直接朝场地边缘冲，等待2只秋秋水行侠跑过来，莱伊拉先挂盾，深刻 E 之后万叶长翼巨怪。这里因为秋秋水行侠会召唤水史莱姆，在风系染色的顺序中，水的优先级是要高于冰的，所以这一波必定会染水，这样就能变相打涌动了。这一波特别轻松。这项工作该划掉了。手寒化生，星辰为我降下，拒绝打扰。第二波镀金女团来到弓箭手这里，因为我们没有治疗，放 Q 的时候最好多多注意怪的抬手，利用 Q 的无敌帧来躲避攻击。
整个队伍在这种纯对群的环境下不缺输出啊，所以我们在选择深渊 buff 的时候，可以多选一些防御性的或者是回血类的，可以大大降低我们的生存压力。那些放 Q 可以回30%血的 buff 就很好。第二间用时差不多是76秒。三剑鬼开局还是朝着左边柱子这边冲锋2次，我这里失误了，我以为把冰鬼的冲锋给卡没了，没想到还是冲出来了，还好伤害不高。上一间因为损失了不少血量，我这间直接选择了恢复25%最大生命值的 buff。这一间莱伊拉的冰盾能够吸收250%的冰元素伤害，对付三剑鬼还是很好用的。记得多多控制风鬼的走位，让你和凶鬼、风鬼3人3.1线，让凶鬼处在你和风鬼的中间，这样就能很好的完成巨怪。而且这个队伍的攻击范围本身就很大，所以对付三卷鬼这种怪的时候还是挺轻松的。三剑鬼最后大概用了1分20秒的时间。好了，那这期深渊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